早上，永宽来到园区，又给瑞宝攀爬过的小树进行了2次加固。永宽在竹子围栏的上方又横置了许多根竹子，永宽没法阻止瑞宝、辉宝爬树，但是这下他们在爬上去时绝对不会再掉进去了。永宽离开后，瑞宝就过来进行尝试，不过这次没有了树枝的帮忙，瑞宝爬上去明显不太现实了。忙碌完瑞宝、辉宝这里，永宽又来到乐宝这里。乐宝这边的雪堆积的实在是太高了，乐宝爬上爬下的越加不方便了。永宽给乐宝的雪堆修缮了一下，让其方便攀爬。永宽虽然是个大男人，但心思细腻的宛如一位母亲。整理完乐宝这里，永宽依旧没有停下。永宽重回瑞宝、辉宝的室外园区，想办法给其在雪堆上开拓一个新的玩法。永宽给瑞宝、辉宝的雪堆上挖出了个洞，这次永宽也学聪明了，将塑料铲子改成了铁铲子，这样铲子就不会断了。挖雪洞看似比较简单，但实则也是个细致活，如果利用大了，就容易导致雪坍塌下来。永宽在挖第一个时，挖到一半发现挖不动了，里面的雪太硬了。永宽又换地方挖了第2个，这个挖起来就容易很多了。永宽直接挖穿成了一个雪隧道，这样瑞宝、辉宝就可以在这个雪隧道里钻来钻去了。永宽挖完瑞宝、辉宝的隧道，又回到了乐宝这里，觉得乐宝也该有一个雪隧道。永宽真是一刻也不想让自己闲着，永宽挖一会儿就需要上来看看雪洞的走向，粉饰细节。永宽挖穿后的喜悦也是直接挂在了脸上。永宽躺了进去，体验了一下乐宝在里面打滚的感觉。第2天，宝家出门营业，乐宝走在自己这雪洞里，浪漫男雄的称号名副其实了。乐宝对这雪洞很是喜爱，在上面蹭来蹭去。对于大熊猫来说，蹭来蹭去就像人类的拥抱一样。乐宝进去后都不想出来了，就像当时对爬架的喜爱一个样。园区下起了雨夹雪，这让园区的气温一下就降下来了。聪明的人都知道下雨天要往家跑。瑞宝此时躺在自己的小树上，一边吹着空调，一边吃竹子，惬意的很。但是辉宝这里总是反其道而行，雨雪越大，辉宝越浪。辉宝也是有些聪明在身上的，但是不多。辉宝感觉雨越来越大了，自己钻进了小亭子下面，这里是除了回家以外唯一可以避雨的地方，所以说辉宝还是懂得如何保护自己的。中间雨停了一会儿，辉宝看雨停了，便又出来继续玩。此时硕大的园区只属于辉宝一个人，不过突然间雨又下起来了，但是当爷爷的看不下去了，心疼孙女的心再也按耐不住了，将爷爷走进园区，抓住了此时正想往树上爬的辉宝。辉宝表现出了对回家的抗拒，将爷爷是想一鼓作气给辉宝塞进通道门口的，但是辉宝铁了心的不想回家。辉宝表示，你再动我，就别怪我不顾爷孙之情咬你了。此时80斤的辉宝将爷爷已经有点撼动不了了，辉宝折腾起来宛如上了弦的陀螺，到处都是棱角，根本不敢碰。很快辉宝就被一群从爷爷追辉宝变成了辉宝追着江爷爷四处跑，江爷爷也害怕跑慢了被辉宝咬一口。辉宝追了江爷爷半个园区，最后成功给其撵了回去。辉宝转头看到通道门动了，辉宝立即又摆出了攻击姿势。辉宝铁了心不回去了，江爷爷再次来到园区，这次辉宝直接冲着爷爷就开追。辉宝的领地意识是越来越强了，围着园区转了一圈，又给爷爷撵回去了。此时雨越来越大，辉宝的内心越来越火热。辉宝也不躲雨了，反而爬到了小树上，并喊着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一些吧。见永宽将一根胡萝卜插在地上，自己一脸愁容的站在通道门口前。永宽此刻好想能有人懂自己。今天瑞宝、辉宝难得的一起出门营业，又一起同框出现在了小树上。爱宝这里看到姐妹俩今天都陪自己来室外晒太阳，心里也很开心。就在所有人都感叹园区的美好时，永宽却皱起了眉头。这时通道门打开了，瑞宝看到后就从树上下来了，跟着妈妈回了室内。辉宝这里则在树上睡起来了。辉宝是越来越喜欢这个小亮台了。永宽走来园区，高举一块胡萝卜想放辉宝从树上下来，看得出辉宝是想吃胡萝卜的，但就是不想从小树上下去。永宽跟辉宝开始了拉扯，就看谁的欲擒故纵玩得好了。永宽一直蹲在小树下举着胡萝卜，而辉宝这里则是假动作不断。辉宝也没想直接放弃胡萝卜，永宽站起身又开始拿着胡萝卜缠辉宝，但辉宝根本不想下去。好在有胡萝卜在，永宽还能跟辉宝拉扯一下，如果没有胡萝卜在，辉宝都不搭理永宽。永宽眼看辉宝铁了心不想下来，先给胡萝卜放下了，自己去到了小木床上收拾竹子。辉宝就这样舒舒服服的在小亮台上躺着，永宽扛着竹子离开，先去给竹子放下，之后又重新折返回园区。永宽将胡萝卜插在了雪地上，然后爬上树挑逗了一下辉宝。
顺便还检查了一下小亮台上的雪，防止辉宝踩空。永宽给亮台上边缘的雪稍微处理了一下，永宽哄了半天也想不出什么办法了。永宽将胡萝卜放在了园区，然后先回去了，想着等辉宝玩够了自己会回去。瑞宝感觉自己的头都快秃了，瑞宝这一脸惊恐的样子，喊着小爱你可别让我成为大熊猫界第一个头秃的熊猫。辉宝看到这场面都害怕了，给自己藏了起来。爱宝看到瑞宝被自己揉捏的这搞笑模样，直接仰天哈哈大笑。一会儿爱宝的注意力又转到了辉宝身上，不过这让瑞宝得了机会。瑞宝躲在妈妈身上，瞅准时机，对着妈妈的屁股就咬了一大口。虽然母女俩经常打骂，但是一点也不影响彼此的感情。爱宝回家时，瑞宝又是第一个追上去的，而辉宝则是慢悠悠的跟在后面，随时都有掉头回去的可能。这让宋三岁慌得不行，开门又催促了一下辉宝。瑞宝率先走出门，给妈妈和妹妹堵在了门口，然后再趁机爬到小木床上，先行赶在妈妈前面偷吃妈妈的胡萝卜。但是这一切早都被宋三岁想到了，瑞宝给竹子翻遍了都没看到胡萝卜，而爱宝此时的眼神告诉怡怡自己已经在忍了。爱宝最抗衡浪费粮食的行为，瑞宝为了防止挨揍，看到没有小零食后就赶紧跑了。上午爱宝折腾了一会儿瑞宝，瑞宝现在在钻空子给其还回去。爱宝吃饱后睡在了小亭子上，瑞宝这里则是拿妈妈当起了靠背，依靠在妈妈的柔软身体上，惬意的吃着竹子。坐得太直了，瑞宝感觉有点累。瑞宝还懂得给自己换个姿势。宝家成员的心眼子，瑞宝得占了一大半。永宽又被人说是在作秀，但对于瑞宝辉宝而言，永宽手里的这个手机支架好像很好玩。永宽拿着手机支架360度的旋转，这摄影技术和运镜手法想必是给瑞宝全身上下都拍了个仔细。开始瑞宝辉宝以为永宽这是又拿胡萝卜来钓熊了呢，瑞宝看到后立马就上去撵，但等凑近后仔细一看才发现，原来上面固定的并不是小苹果，而是永宽的那块板砖。瑞宝失望的离开，转身走向永宽的员工门口。瑞宝是在提醒永宽回去拿小苹果，而永宽想的则是给门锁上。瑞宝辉宝开门进去搞破坏的样子，永宽至今历历在目。永宽锁上门，转头让瑞宝辉宝继续跟自己玩。永宽拿着手机在园区四处跑跳，永宽怕是故意的，想让瑞宝辉宝跟他们的老爹一样，把他的手机拍坏掉，然后让财阀再给他换块新的，自己的这块已经用太久了。而爱宝此时则喊永宽别玩了，该给自己开门了。不过一会儿爱宝回来后就又后悔了，爱宝一回来姐妹俩就凑了上来吃奶。爱宝心想还不如不来呢。瑞宝辉宝凑在妈妈身边整整吃了10分钟，依依这次排队全看姐妹俩的沉浸式吃播了。爱宝笔直的坐了10分钟后坐得腰酸背痛，爱宝侧身躺了下来，而且并没有阻止瑞宝辉宝继续吃，而是忍着难受继续喂瑞宝辉宝。将爷爷夸爱宝是大熊猫界最伟大的妈妈，都是有理有据的。